食物里面添加不明物体的味道，如果有这种情形，可能需要用大量水稀释。黑帮邻居不知道是闯入住宅还是自来水管线，食物里面出现不明的味道。食品添加物也有同样的味道，可能是要收集脑波、触觉、嗅觉、味觉。有关单位明察秋毫。